边，小妖有钱人都喜欢投资房产，明星自然也不例外。现在就让我们看看2018上半年那些置购豪宅的香港明星吧。容祖儿南区浅水湾道双号屋约2亿，容祖儿一向出手阔绰，对于投资房产也是相当舍得。除了今年新买的这栋，他名下还有东半山新博村、鸭绿洲深湾轩、坚尼地城唯一等约10栋豪宅，价值18亿元，名副其实的富婆一枚。谢霆锋南区一方底层单位约8500万，因为12道风位而再次步入事业高峰的谢霆锋，今年送给父亲谢贤一套约2000尺的房子。不过据说今年4月份，这套房子的产权又转回到谢霆锋名下，有可能是为了躲避552.5万的税收。舒淇西半山 U18U3 高层复式约1.27亿，自从舒淇宣布暂别娱乐圈后，就买下了面积约2.499尺的西半山 U18U3 高层复式的27和28楼。而舒淇更是在2011年用1830万购买了大部比华丽山别墅，也用来收租，加上此次购买的房产，大概要缴纳约2000万印花税。胡杏儿李承德大部巨豪天下双号屋约2828万。胡杏儿与李承德婚后幸福美满，一直租住的大部仪龙湾，在两人诞下儿子后购置了这栋房产。关之琳黄竹坑香华工业大厦全层约5100万，拥有经济头脑的关之琳靠着炒房成为亿万富翁，去年用1.9亿购置2处房产，今年2月又以1.5亿在半山购买豪宅，今次又购买了全层工业大厦，可见这次投资又能赚大钱了。李嘉欣和文田加道里道119号高层单位约7620万。李嘉欣嫁给许晋亨后也学会了投资理财，除了自己居住在香港第一豪宅外，他也开始置办豪宅用以投资。这次购买的和文田豪宅颇受名人圈内人士的喜爱，可见李嘉欣还是很有生意头脑的。王浩信清水湾奥龙高层单位约3306.6万。师弟王浩信今年送给母亲一套清水湾奥龙豪宅，并承诺还要再送妻子悠悠一套，如此大手笔真是让人羡慕。周伯豪清水湾奥龙约3000万。清水湾吸引了很多圈内人士购买，连周伯豪也在此地购买了一个单位送给妻子，不愧是爱妻号，人设不崩。黄天敖清水湾奥龙中层单位约2034.8万。第二杯的主因黄天敖也与妻子杨洛婷在清水湾购买了豪宅，两个人靠自己努力打拼购房，没用家里一分，也是很励志的。迪波拉中半山的 Mayfair 中层单位约1.38亿。谢霆锋的母亲拉姑今年也购买了新宅，而且还与林青霞做了邻居，不过有钱人的税收也很高，同样要缴纳2000万印花税，这对于有钱人来说大概就是毛毛雨吧。陈妙英元朗安宁路安定楼地铺连一楼约6460万。退出娱乐圈的陈妙英进军商业界，涉猎行业广泛，有美容饮食等，可谓赚得满盆钵。商界女强人的她在今年购买了元朗地铺，不知道资产又会增加多少。郑东汉大谈阳明山庄底层单位约6500万。音乐教父郑东汉将自己在浅水湾丽景花园的豪宅以 2.6亿价格变卖后，又以6500万购买了阳明山庄，赚了2亿。想不到郑中基的父亲也很会做生意。胡诺言将军奥迈拉布高层单位约1800万。无限配角胡诺言与陈琦婚后置办了这栋房产，不过他否认是自己的产业，说是亲戚的，可是后来有发现房产在其名下，